来，后来发现，我觉得随便放这样就好看呢。所以海水缸造景都唔免用啊，安尼就好算叫这个啥蓬莱神山扛的灯都摆哦。好，我就随便这样放一放，就觉得很漂亮啊。但是你看这，我车够伫黄石公园的挡好这一块，要拿走了。这个，这个就先扛这个，先扛的。啊，这个先拿到这边。后壁遮有哦，我感觉遮活死我也摕掉个。诶，这个是咧支撑的呢，后面先不动，我们先试看看。然后这个海菜头，哎呦，这触感足奇怪。海菜头先抓来旁边，哇，这型蛇发女美杜莎哦，美杜莎听讲希腊神话底算足水个，美杜莎算美女呢。你们怎样？怎样说怎样？这美杜莎教官应该是要先坑你的。好，然后这边拿出来，哦，这个，哦，这先坑来掏钱的。哦，以防扬尘哦。好，啊，后面我咧看后边，这是麦当劳。后面这个先不要动，好，然后我们要开始来，要来计算，哦，这个部位，怎么这个部位安尼起来扛的，才可能扛到，所以这地我刚爱杀掉，这地先杀掉了，伊嘛是你咧摆设当中嘛是要保留余，哦，有一点空间，啊，这个我们是暂时先放着，先扛这。暂时借我放一下，好。